这把必须教育对面纳可露露。我操，他不会来勾我蓝吧？辅助啊！哎，打，使劲！我勾！辅助！哎，对山哥，我靠！这得玩意儿！我闪！哎，别闹！哎，没必要啊！勾！你妈个盾山！大哥，你边上举去。累不累？老举他吧。嗨，我又来了！还打呢？勾！为什么会有这种脑残辅助呢？你妈的打的我真的好不想打了。啊，盾山哥都不玩了，都不跟我玩了，盾山哥的。孩子举累的了，我靠！继续，哎，这小露露真他妈执着，勾！他妈的拉不拉我完了？你是个傻鸟吧，盾山！我靠，又换人了！救我！安琪夏！我操，小卤蛋！5班，你完了！勾！我西！先把这盾山给他拿下。傻鸟盾山，你闭！小卤蛋，等我一勾！哎呦我的妈，这么狠，挺狠啊！我抠，漂亮！5班，服不服？蓝帽子好了。哎，没蓝了，我靠！看谁来那个，谁心态不炸呀一滴都没了，那可露露。玩具的自由等等我，建立马上到。在规则之上。那可露露不行就出圣杯。这把输的话，我只能说输的好。我靠！不是对面有钟馗呀，你干嘛呢？弩车出击！圣杯是个好东西。请求集合。哎呦我操，真他妈执着这小子啊！打！我拍！我抠！我勾！我吸！A 他，把对上 A 死，好漂亮，看着漂亮！别慌，我还有勾呢，还勾呢。老妹儿呢？人呢？我靠！这了，军儿跑挺快啊，军儿啊！又打了，宝贝儿，勾！没勾着！哎，没必要动手！我说，救我！请求集合。安琪夏！呀，那气性挺大，气呀！啊，我是你这样的我。狗贼，气性大。让你打我，让他们动我一试试。请求集合。啊，你再动我一试试。又没蓝了。家给露露给急的，好家伙！宝贝儿在这晃什么呢？我单杀了你再晃啊！我的妈！啊呵，来说，一滴蓝都没了。哎呀，这也太过分了！这家给急的摇头晃脑的，这都不知道怎么着好了都。我勾，真的是气死我了！就是玩，干就完了，哥几个。哎，来个闪现，勾！我靠，完了！哎，救命！不行啊！我那 buff 啊！我勾！正义！有一滴血在，都别想拿我那个 buff！我要跟他对抗到底！我勾！人在 buff 在，人亡 buff 亡。好家伙！
妈呀，这回他妈，这回不能行了，兄弟，这回。这回我实话实说，不还能整一手，那还能整一手。这没完了吗你？那可露露服不服？我不服！这小子太他妈执着了，该说不说。救我啊，兄弟们！救我！救我！我他妈想回家，我想回家，我想回家补血，大哥，露露不打了吧？不打你也让我就歇会儿，这家伙，这按他妈按天打呀都，一打打一天呀，打拉霸王，我的祖宗，累他妈我呼带喘，胳膊都给我抡折了，我看点，我高，哎呀，哎呀呀呀呀，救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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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安琪下。集合部队！进攻蓝八峰！原谅之血，耶恶人还。勾我西，救我！来个闪现，自他旗下，我勾！发起进攻！不行，我还能整啊，兄弟们！弟兄们都来了，弟兄们，我靠，别让他拿啊！这把输的话，我只能说输的好。勾，我西单杀，到死，这小子也他妈没拿着啊！我来了，原谅之血，这小吕布，我拍啊勾！我靠，这勾什么玩意儿？我的妈！别着急，世界级别榜首钩子有钩钩，我西，手速真快呀，这老妹儿！我钩！我操，够这祖宗！我拍！我西！我的天，这祖宗他妈不好整啊！你小屁孩，直接锁你喉，插你脖。我直接给他提了死了，兄弟们！小卤蛋，我勾！玩意儿这勾不带自动瞄准的，怎么？我勾！我击拍啊！气力这一块行。飞火亮也嘎嘎够用啊，宝贝儿！闪现勾拍单杀。稳稳拿捏啊，兄弟们！野区这一块，那个露露一个蓝没拿，输死他！活该！就这么霸菜，经济最低，什么没干，就在那打蓝了，叮咣。